带着两台专门给三岁以下孩童使用的 HFNC 儿童款到台北荣总医院，院方不停致谢。全台疫情爆发，不少幼童染疫，让防疫女神贾永杰再度出手。总说他们需要啊，可能会有一波海啸，是会针对尤其是比较小的小孩，是很需要的救命神器。看一下医院原来有东西其实是不够用的，那有善心人士的这样的捐赠，及时。贾永杰收到许多医院针对婴幼儿医疗的需求，由于先前提供的救命神器 HFNC 多为成人管线，他也紧急送上3箱60组婴儿专用管线给亚东医院。院方表示，陆续收到支援与赠与，目前没有短缺状况，是为可能增加的幼童及小儿重症准备。正其实上有一些比较小的小孩子，婴幼儿，那其实大概从四个月大。到比较大一点十几岁都有、okay. 所以大概就是大概接近快10个，做了6个尺寸的一个设计，所以今天其实我们所谓的儿童以下的部分就是小于18岁，然后甚至是在3公斤以下的小朋友，这部分都有做了就是非常细的设计，就怕小朋友鼻孔大小差异大，皮肤薄，设计多款管线提供佩戴。高流量氧气鼻导管的儿科机型很讲究，透过加温加湿的氧气给病人所需要的呼吸支持。因为婴儿新生儿新陈代谢旺盛，容易导致功能残气量小，闭合容量大，因此跟成人使用的流量及粗细有所区别。担心小孩染疫引发重症，贾永杰以行动力挺，希望孩子免于侵入性插管，并且能够及时治疗。TVBS 新闻黄冠宇、陈建明、洪婷泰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